不为自己求安乐，但愿众生得离苦。大家好，这里是禅语，禅语伴您聆听佛音，平息烦恼，安顿身心。近些天体育界很不平静，日本著名乒乓球女将福原爱被曝出轨，知三当三，遭到现男友的前妻亲手实锤。喜欢看乒乓球比赛的球友们对福原爱应该很熟悉，她出生于日本，但从小就在中国学习训练，因为长相可爱，加上学会了一口流利的东北话，成为中国队员的团宠。福原爱也亲口说，中国是自己的第二故乡。一口流利的东北话和一张可爱的娃娃脸的反差萌，让国人对她好感颇深，不仅在大陆深受爱戴，在日本也是人气十分高，从小就出现在各大国际赛事的比赛中，14岁时就被日本视为国家的希望的天才少女，还担任了中日两国亲善大使的身份，堪称日本乒乓球界的活招牌。成绩方面，福原爱收获了大大小小很多比赛的桂冠，但当问起福原爱，你人生最大的梦想是什么？她回答，结婚生子，相夫教子。2016年，福原爱宣布结婚，新郎是台湾的乒乓球小将江宏杰。30岁时，福原爱正式宣布退役，做起了全职太太。之后，她又和丈夫江宏杰生下一子一女，两人经常合体参加各种恋爱节目，大抛狗粮。到这里，福原爱俨然事业家庭双美满，收获了很多祝福，怎么突然跌落神坛，被冠上了出轨小三的帽子，甚至还有日媒用日本之耻来形容她。其实这不是福原爱第一次被曝出轨，这事要从去年2月份说起。当时已婚的福原爱被媒体拍到和一名年轻男子在日本横滨私会度过了两天两夜。据报道，这名男子是一家企业的精英，两人早在6、7年前就认识，关系非比寻常。3月3日被媒体爆出称为婚内出轨，随后又有台湾媒体爆出福原爱在1月份的时候向江宏杰提出离婚，目前正在协商中。文中还披露出许多婚姻细节，福原爱称和江宏杰婚后矛盾不断，还指控江宏杰精神 PUA， 曾辱骂她是妓女。但很快江宏杰否认了婚变传闻，福原爱回日本是为了照顾有腰椎疾病的母亲才暂时分居的。另一边的福原爱也发声否认了，坚称与该男子只是朋友关系，只是让他来帮忙搬行李，并称后面两人确实一起去酒店过夜了，但是两人并没有住在一间房，而是分房睡的。当事人纷纷澄清后，吃瓜观众也就嚼嚼舌根散了。但谁知2021年7月福原爱和江宏杰宣布正式离婚，也就侧面说明了之前的媒体爆料极有可能是真的。但因为文章中福原爱把婚变的矛头全部都指向了男方，于是内陆网友一边倒支持福原爱，怒骂江宏杰是渣男，而当时日本本土网友和台湾网友却持相反看法，觉得福原爱的做法很不负责任，并且怀疑似出轨已婚男，双双不伦，不是他单方面骂前夫就能遮掩的。但当时江宏杰百口莫辩，只得默默承受下骂名。然而离婚风波去年6个月后，日媒却再一次爆出了福原爱婚内出轨当小三的秘闻，而出轨的新男友正是和福原爱一起过夜的友人。更重要的是，这次的爆料者不是别人，正是福原爱现男友的前妻。去年年底，前妻就站出来公开指责说，因为福原爱丈夫才找我离婚。但福原爱面对指控回应说，自己和现男友不存在婚外情关系，两人是离婚后才在一起的，中间没有任何联系。之后前妻又接受采访说，福原爱满口谎言，她和自己前夫离婚前一直保持联系，还表示福原爱曾想用钱封口，但是前妻觉得钱太少没诚意，就提出了5000万日元的赔偿。
前妻解释这笔钱不是真的要，而是自己不想和他们纠缠，认为没有意义，所以才说了一个不可能的金额。而且日本婚姻法规定，被出轨的一方本就可以向出轨方和小三索要赔偿，是合法的。谁知道福原爱直接报警告男友前妻敲诈勒索，这下彻底激恼了前妻，直接爆出了福原爱离婚前手写给丈夫的情书，直接将福原爱婚内出轨当小三锤得死死的。这封情书足足写了四页纸，信中福原爱多次向该男子撒娇道歉，用词十分暧昧。网友炸了，纷纷指责福原爱心机女，撒谎成性，知三当三，洗不白了。这下无论是日本天才少女，还是中国团宠，亦或是昔日身上所有的荣誉滤镜，都挽救不了福原爱的人设塌房。真是世事无常，从当初人见人爱的瓷娃娃，到人人摒弃的撒谎精，借用拜伦的一句话，今日之我已非往昔之我。福原爱和江宏杰在2016年结婚，随后生育了一儿一女，但如今福原爱陷入了四角恋，和江宏杰闹翻，与高帅男陷入僵局。甚至日本律师指出，高帅男的妻子可以向福原爱索赔，因此福原爱现在可谓是众叛亲离。但想解决问题，她必须回到江宏杰那里，双方当面解决问题。但是这真的能解决吗？而且她把瘫痪的妈妈扔在婆家，自己独自回日本约会已婚男，却一边给前任泼脏水，一边说自己和已婚男是纯友谊，后续啪啪打脸，她的介入导致了对方离婚，却丝毫没收敛，双双和配偶离婚后正大光明地继续这段不伦情，又和现任男友的前妻开始了花式对呛，什么勒索，什么提告，如此不孝且造业，这真的不会遭报应吗？对此日本高僧说，破坏别人婚姻看似只是破坏了一段关系，或者可以打着为了爱情不惜代价的幌子，但从根本上讲，破坏的是天地间最根本的法则。两个人能做夫妻，是在强大的姻缘羁绊之下的产物，可能为了成为一世夫妻，两个灵魂等待了几百年，很可能破坏婚姻的行为会沾染上巨大的因果。有人可能会说，那没准这种破坏婚姻的行为也是命中注定呢？这是对轮回学最大的误解。很多人在用定数解读自己一生的所有行为，但这并非定数的概念。定数不是万事皆定，定数的概念是一个动态的区间。以人的寿命为例，定数会规定的是一个大致的寿命范围，而具体活多久还跟一个人积德行善有直接的关系。而且定数的哲学并不是用于解释恶行的原因的。就算你发现，哎呀，这个已婚的人我真的好爱啊，你依然可以控制自己不去做过分的事情。因此破坏婚姻的因果很重。大师认为破坏别人婚姻会有这五种常见的报应。一，破坏别人婚姻，有一天自己的婚姻也会被别人破坏。二，生出不太健康的孩子。三，自己孩子日后的婚姻会遭到别人破坏。四，堕入恶道受刑罚。五，在下一世轮回中遭到爱情方面巨大的折磨或者惩罚。而且他还对养育他多年的瘫痪母亲不管不顾，这又有巨大的因果。地藏经云，若遇悖逆父母者，说天地灾杀报。如若遇到不孝父母、处逆双亲的众生，将来要遭受种种天地灾难诛杀之报。如此情况下，日本高僧断言，福原爱此时众叛亲离甚至只是开始，只怕后面还有数不完的大灾，下场必定凄惨，就算受尽也难逃果报。
大家对于福原爱是怎么看的呢？好了，本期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您的观看。禅语陪您聆听佛音，平息烦恼，安顿身心。如果您也喜欢本期内容，请给我点个赞，还可以在右下角点击订阅，或者分享给您的朋友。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咱们下期再见。